高雄拍算要成立全台湾头一间台语实验学校，台南调机关认为讲，伫府城广播剧的人口比例袂偏高雄搁较少，认为台南也爱设立。教育局也表示讲，事实上105年口比国小就已经转型做实验小学，伫咧摒死推塞着台语啊个希腊语语。这个台南若准有学校愿意来转型，因也会积极斗相共。 囡仔对老师做位唱歌、留文本，就算课文拢全落，因照常念甲真煞拍。这是台南口鼻实验小学咧复正保育课程。最近高雄要成立台语实验学校的议题引起讨论。其实口鼻国小对105年就拍头阵转型做实验小学，毋但推测台语兼顾希腊雅语，团团效果真好，侪家长赞声支持。真支持啊！因为毕竟啊，咱台语是咱国内一个母语啦，吼。 啊，嘛希望大家的囡仔会当拢学习遮遮侪物件啦。针对希腊雅甲台语，这两个语言拢是非常重视的实验小学。原本拢干那一节，咱拢1到6年级有3节，总共伫台语的部分，咱都有5节课。 你推上，为了让囡仔对罗马拼音袂惊吓，校方对1年先拍基础，伊嘛出版4本专题教材。校长讲，伫不同的学习阶段，因会参联系课程做结合，将近50%会用母语来上课。台语相关课程总节数上少有16节，真正落实浸水式教育。有学者认为，爱鼓励囡仔伫黄金时期学母语。对语言的学习啦，伊愈早愈好。 伊要调北的机会就其实真大，所以咱嘛真赞成讲，真细汉咱就予囡仔学读甲写哦，因为听甲讲可能较简单嘛，读甲写，咱就要为愈细汉开始愈好。体育课啦吼，艺术课啦吼，这个课程吼，我会加这个台语啦来咧上课。阮家己的校本课程呢是在地游学。 找一个景点吼，做一个深入的教学，所以阮带出去嘛是全程拢使用台语。台南无民意代表认为，市府爱争取成立台语实验学校，教育局认为爱学校社区家长有共识，上界重要嘛是爱创造讲母语的友善环境。未来若学校有意愿转型，教育局会协助校方提出实验计划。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。